妈妈咳嗽不止，小猴子出去找爸爸求救，让他回家照顾妈妈，太贴心了。这天，小猴子正在吊床上玩，忽然听见一阵咳嗽声。妈妈最近生病，已经卧床好几天了。小猴子听见声音，赶紧过去。虽然他只是一只小猴子，却很关心妈妈。若不是妈妈生病，他早跑出去玩了。如今在家等着，就是担心妈妈出事，身边没人。妈妈一直咳嗽不止，小猴子眼看对方要吐，就赶紧跑出去拿盆子。对他来说，眼前的事就是家里的大事了。盆子在厨房后面的浴室里，小猴子过去就找到了。妈妈爱干净，小猴子想让他吐在这个盆子里。从小到大的，他的卫生习惯保持得好，跟家人的引导是分不开的。很快，小猴子就推开门，把盆子给妈妈送了去。对于妈妈来说，生病固然难受，幸好身边有如此贴心的小猴子。这只小猴子聪明有灵性，一举一动都透露出对自己的关心，情绪价值给得很足。妈妈只是干呕了半天，并没吐出来。见小猴子关心的样子，妈妈只能安慰他说自己没事。这话小猴子是不相信的，虽然他平时对家人的话深信不疑，却也有自己的判断。他想出去帮妈妈倒杯水，生病的人要多喝水。小猴子连这个道理都明白。他在厨房搬了一把凳子，想踩着凳子帮妈妈倒水。虽然他只有3岁，却已经拥有了7、8岁孩子的智商了。如今又因为妈妈生病难受，使得他更加懂事。小猴子今天特意没出去玩，此刻终于派上了用场。若不是妈妈一直难受的想咳嗽，定会将小猴子抱在怀中好好疼爱一番。喝了一口小猴子给倒来的水，妈妈感觉心里很温暖，但身体的不适并未缓解，她还是一个劲的干咳想吐。小猴子眼看她难受的眉头都皱紧了，也不知道自己还能做什么，只能关切地看着对方，盼着妈妈能好受些。妈妈是个要强的女人，若不是病得厉害，肯定不会卧床好几天。最后她眼泪都出来了，小猴子更加着急，他担心妈妈这个姿势不舒服，就想出去拿个垫子。没有人吩咐他要做什么，在这个关键时刻，他所有的举动都是出于对妈妈的关心。从另一个卧室的床上拖了一床小毯子，小猴子默不作声地给妈妈送去。妈妈不止一次被小猴子感动了，她知道小猴子担心自己的身体，就将他送来的毯子垫在自己脑后。这个姿势确实比刚才好一点，可咳嗽干呕的感觉还是不断涌现。小猴子彻底没办法了，他实在想不出自己还能怎么帮妈妈减轻痛苦。最后他只能迈着小短腿出去，试图去找爸爸回家照顾妈妈。可爸爸去哪儿了呢？小猴子在前院没找到，就立刻去后院寻找。平时家人也很忙，妈妈病倒了，爸爸就更忙了。小猴子来到后面的牛棚，里头没人。最后他又来到牛棚后面的菜地，有时候爸爸会过来除草，可今天小猴子运气不好，还是没找到爸爸。妈妈病得这么严重，家里只有他一个可不行。小猴子知道事情紧急，就爬上大铁门，想坐高了看远一点，从他家大门上面坐着，能一直看到村头。小猴子放眼望去，却没看到那个熟悉的影子。为了尽快找到爸爸，小猴子只能暂时将妈妈留在家里，他则迈着小短腿满村寻找。他们村人口不多，占地面积却很大，每家每户都离得很远，大多数面积都是树林或农田。小猴子来到林子边上，在这里没有任何发现。后来他又沿着路边往前走，再往前就要出村了。小猴子有点犹豫，他担心自己跟爸爸走岔了路，所以他只能坐在村口，盼着爸爸能很快出现。等了半天没看见人，小猴子只能回去。此时都快到吃午饭的时间了，在外面干活的村民都开始往家走了，谁也没注意这只着急忙慌的小猴子。最后小猴子只能翻越栅栏回家。他想到家里还有一部备用的手机，心头一喜，连忙去寻找。找到手机就可以给爸爸打电话了。小猴子在客厅的书桌上没找到，就去对方的卧室，终于在那个大床的枕头下面发现了手机。他迅速拿着手机出去，幸亏小猴子会拨号摇人，他把手机放到桌上，很快拨通了爸爸的电话号码。此时对方正在回家的路上，接到小猴子的电话，就知道家里出事了。小猴子虽然不能给对方发任何语言，却知道电话被接通了，也知道爸爸将很快回家，所以就出去接他。刚走到门口，就看见爸爸的摩托车了。小猴子赶紧过去，想让他立刻就回屋照顾妈妈。爸爸一看小猴子的样子，就知道是因为妈妈病得难受。他跟着小猴子进屋，果然看见妈妈病恹恹地躺在床上，家里的止咳药吃过了，却没有见效。不过爸爸回来了，他定有办法帮妈妈治病的。至此我们看到了一只毛孩子的懂事乖巧，不枉家人宠爱他一场。我是小毛孩儿，下期再见。